挂档。这宝马一挂档它就会响啊，像吹口哨一样的巨响。来，你对着兄弟们吹一下来，这哪受得了？挂档我听啊，听到没有？啊，空档，啊，一空档就没有了啊。我们来看这个比较娇贵的发动机出了什么问题啊？把那个盖子拿掉之后再听下是拿得出来的声音了啊。感觉像是废气阀气门室盖出来了。根据多年的诊断经验的话，一定要先把那个发动机内部的负压线要量一量。新功夫到了啊！刚才穿的什么线条全部露出来了。然后我们找了个工具把量一下负压。这头子怎么这么配套啊？术业有专攻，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，对吧？来，打着我们测量一下压力。等下走一下子，挂档。其实这个负压有点不对呀、量到一响的时候，这个负压立马升高。它这个是正常标准值，应该就是50-60。这个宝马的废气处理啊，就是负压全部集成在那个气门室盖内面了。如果说这里面的膜片有问题的话，它就引起负压不对，负压不对就会引起那个气流的啸叫声啊。这台N55的发动机蛮容易出问题的，修的都有点害怕。但是不要紧，我不怕啊。但是我要先堵个故障码给车主看一下。它哪坏了呀？他喜欢无缘无故的有那种吹口哨的声音。来，你对着兄弟们吹一下来。吹不响了。咱那老流氓了。哎，算了，不耽误你出去了。拜拜。有市场来，电脑已经读出了故障码了，这个故障码修起来很贵。然后我跟车主已经打电话了，车主你别看我开的50万的宝马，这个车故障也没钱修，你只把口哨声解决，免得在路上开始像撩妹了。这故障码是啥呀？不影响是吧？哎，宝马的通病嘛，电子气门生成有问题吧。现在我们来拆气门室盖吧，先把这大发动机上面的灰全部吹一下，免得灰掉进去了。把油温上的灰吹一下。咋这紧了？哎呀呀，怎么这么紧了？好紧。6缸机，对吗？踩片子了。好香啊！堵起来，免得进渣子了。调皮的很。谁调皮啊？刨根问底啊，我们看一下这气门室盖究竟哪里损坏了啊？废话在这里面呢，我要只有敲下来，但是就拿原理小手一打了。要求，我们看这里面的膜片究竟有没有问题啊？耶，看到没有？这里裂了，看到没有的？老化了。哦，原来就是这个造成异响的原因啊！这个废气阀异响，这小问题啊，换个就好了。但是这上面的积碳呢，这是大事了。你看这积碳都成块了，这弹簧都看不见了。像这种性能车，猛踩油门少不了，积碳多了之后啊，连降档提速都拖拖拉拉的。像这种发动机长期高温高压，机油如果润滑不好，磨损就大；机油太差或者用的太久了，它该有的能力都没有了。你想，机油自己都扛不住高温变质了，里面的脏东西它不就结块了？高温下它死死粘在发动机里啊，变成这种又黑又硬的积碳。你这是在比爱心吗？这下血管堵住了啊，车子开起来肯定没劲了，踩油门还发闷，油耗还贼高。这么严重啊？那用什么样的机油好呢？选机油要针对车子的需求，像这种高性能的发动机，我们店里都直接给上加速极护。回头给我车也安排上。全国高端机油第一 ，BBA 认证全都有。你小子以后再去跑山、下赛道，再不用担心机油的问题了，动力嗷嗷的。连这个弹簧上都全是积碳了，这里面也是的，这全是积碳。这个垫子硬邦邦的，一点弹性都没有了，是吧？好硬。有人说可以单独换这个膜片了，其实这个盖子都是个塑料的，时间长了之后，塑料它也会变形，垫子也会老化，也会漏油啊。直接换个总成。等会儿，别动啊！找哪有蚊子啊？给我打一下。别动啊！别动！快打了！打到了没有？我们把这上面积碳快脱落的，帮它处理一下，免得掉到油底壳去，把机油帮滤网堵住了啊。这机油换的不好，真是麻烦很大。我做卫生的时候发现了，这个气门室盖不仅废气阀破裂，这
也老化了，漏油非常严重啊。现在开始安装。气门室盖装好了啊，把机油格换一下啊。这样就这大肌肉你看不到吗？围起来啊！好可以。不是说了机油用的不好吗？把机油格几个的油也抽一下啊，这样换也得换得干净。机油不好，这机油格里面全是杂质，看到没有？全是积碳。所以兄弟们选机油一定要选好的机油，对的机油。换机油这个密封圈一定要更换了，这已经老化了，已经开裂了，没有弹性了。抹点油，好近一点。好黑呀！这机油为什么这么黑啊？像柴油机油。这大机器加油都得加得多啊，差不多得6.5升油。哇，多丝滑！启动啊！这声音好雄厚啊，像那种一头雄狮爆发的力量一样的。听这声音多漂亮！出去感受一下 M 系列的动力啊！我们把那个气门室盖更换之后，声音没有了啊。然后加热几乎换了之后啊，这发动机噪音啊、提速啊，超级丝滑，刚好看。像宝马车其实都蛮娇气啊，所以说特别是这种性能车的发动机，一定要对它维护好一点啊。兄弟们，这期就到这里了啊，拜拜了。